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杂墨。蜘蛛精皮花季的内陆视频已经出来了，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吧。首先的话是花季的出场方式呢，跟感觉有点像那个长腿小姐。不过好像蜘蛛所有皮肤的出场方式都比较单一，也没有那么花里胡哨。然后看一下那个建模效果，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建模小哥还是非常给力的，做的还是非常还原的。脸型跟发型的话有点像红夫人，感觉像是扛着一个红夫人在背上，然后周边有一些蝴蝶缠绕的一个效果。再然后看一下展示动作，这个展示动作也是跟那个长腿小姐有点相似，不知道是不是照搬过来的呢，但是又有一点不一样，跟还是希望每款皮肤有自己专属的展示动作。再然后的话看一下游戏内的一个实战效果，这边不知道是什么原因没有录制那个猪猪是如何吐丝的，然后个人比较好奇。再然后的话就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那个视角的问题还是什么原因，这边可以看到那个蝴蝶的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再然后的话就是整款皮肤的话做的还是蛮精致的，这里可以看到那个显而易见的金蘑菇，然后还有一些菇汁把我们的睡美人缠绕着，而我们的睡美人呢是安静祥和的躺在那个猪猪的背上。个人觉得建模能够做到这种还原度已经十分的给力了，给我们的建模小哥把鸡腿满上。好了，以上的话就是本期视频一个内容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